为什么说鸭嘴兽的存在绝对是生物进化史上的一大漏洞？因为它长得那叫一个乱七八糟，东拼西凑。鸭子的嘴巴，河狸的尾，海獭的身体，大鹅的腿，不知道是鸭子出了轨，还是河狸劈了腿，就连科学家见了都感到奇怪，达尔文见了也要直呼意外，看上去就像一个缝合怪。18世纪末，当科学家第一次发现鸭嘴兽的标本时，一度认为是有人故意在搞破坏，把一些动物的零件胡乱拼凑上去的，甚至还试图将它的嘴巴薅下来。直到后来见到了活着的鸭嘴兽，才发现原来世界上还有如此离谱的生物。既然这东西是真实存在的，那就给它取个名字吧。可是叫啥好呢？这个问题可愁坏了一众科学家们。你说这东西长得既不像禽也不像兽，简直是禽兽不如。一开始叫食盐鼠，后来又叫鸟皮兽，反正不管叫啥都感觉不太适合它的身份，因此科学家们整整花费100多年，才最终把它命名为鸭嘴兽，名字确定好了。可是新的问题又来了，科学家在把它归类的时候，着实挠破了脑袋。既然这货是在地上爬着走的，那就把它归为爬行动物吧。可是它又同时具备哺乳动物的特征，既然如此，那就把它归为哺乳动物吧。没想到这家伙还会下蛋，好家伙，科学家当时差点没气到吐血。没听说谁家哺乳动物还会下蛋的，既然会下蛋，那总该是禽类了吧。然而科学家是万万没想到，这货居然还会产奶。我的个天老爷，既能下蛋还能产奶，那他自己就能做蛋挞了吧。不过既然能产奶，那肯定就是哺乳动物没跑了。可当科学家仔细一看，我的个亲娘啊，这货居然还没有咪咪。一说你没有咪咪，下完崽孩子吃个毛线。还有就是他的嘴长成这个样子，你让崽子怎么吃？最后通过研究发现，鸭嘴兽的乳腺是长在嘎吱窝下面的，喂奶的时候会像排汗一样分泌乳汁，崽子就能通过浸湿的毛发来吃奶了。好家伙，恐怕达尔文看到这都要从棺材板里跳出来，当时就把进化论撕了重写。既然这家伙跳出3界外，不在5行中，科学家只好给他单独开了一个新类目——单孔目。问题又来了，为啥叫单孔目？说白了就是浑身上下只有一个孔，拉屎撒尿生娃都用这一个地方。当你以为这就是鸭嘴兽奇葩的极限时，绝对想不到还有更加离谱的。一般来说，正常的生物都只有2条性染色体，而这家伙足足有10条，所以理论上来讲，它可能拥有25种性别，简直就是倒反天罡。而令科学家更没想到的是，作为一个拥有哺乳动物特征的生物，这货居然还会放毒，在它的后脚跟上长着一根毒刺，毒液更是混合了蜘蛛、蜥蜴、海星等等各种有毒生物的毒素，简直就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，离谱到家了。